最近给我家小狗狗买了这个超级可爱的背心，真是太惊艳了。它的粉色和蓝色都好可爱，穿上后简直就是小公主的气质啊！不仅面料柔软透气，适合夏天穿，而且搭配上那条牵引绳，带着它出门散步，回头率绝对爆表。而且这种背心设计让它活动自如，完全不受束缚。小狗狗穿上之后，开心的像在跳舞。真心推荐给爱宠物的你们，快来给你们的小宝贝也选一件，让他们在夏日里闪耀吧。